子晴，你敢占我西陵边境的城墙？你天阙想居我西陵宣战吗？宣战又怎么样？你敢应战吗？你简直欺人太甚！你到底想做什么？我做什么？你跟楚飞燕公然绑架我。 你们又想做什么？影子，在，带他们走。是。把他们给我拿下。是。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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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
你要不想你的城墙全被炸飞，就让楚飞燕给我出来！你要找的就去南诏，找我做甚？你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他现在就在西陵。你若死不承认的话，那本王妃就亲自把他找出来！